中共的这个经济已经垮下来。那么这个时候，就像刚才七哥说的，银行你是靠不住了，对吧？你所有的基金啊，所有这些东西都靠不住。现在我觉得现在可能已经有不少已经取不出来了。那么能跑的赶快跑，能离开的赶快离开中共国，这肯定是第一选择。你加入新中国联邦，这是你的最有希望的光明的一条路。我们说我们是个挪亚方舟，我们这挪亚方舟我们已经造好了，你就加入进来，对，已经造好了，就是等着洪水来了我们就飘起来了。你现在看还在，因为洪水还没来，但是呢，洪水那边闸已经打开了，洪水已经倒灌，只是还没冲到你这个地方。七哥说的那个也很好，你现在看着到处大跌，你千万不要再去以为你能捡个便宜捡个漏，你去了你肯定会被砸死，那楼子塌下来了。新中国联邦是到最后，你等到这一阵子过去了以后，我们才是打扫战场的人。